国立故宫博物院近期陆续传出有典藏的文物破损，引发各界关注。而昨天，立委到故宫来考察库房，了解文物的保存和管理。而当时瓷器毁损整个过程的监视器画面首度曝光。监视器画面上明显可以看到，工作人员打开了盒子，结果瓷器不小心掉了出来。故宫近期陆续传出有典藏文物破损，立法院教委会组团考察，院方也首度曝光了几件文物破损事发当下的关键影像。我认为包括这个提存取的作业都应该要有一个明确的作业系统，光是陶瓷器的部分大概就有300多件。那这300多件情况下到底是属于什么样的情况，我们却长期以来都没有好好去检讨我们系统面上该怎么来做改进，到底过程是怎么样子，那我们要怎么样子能够建立更好的 SOP，更好的环境。立委们要求要查看一镜到底的监视影像，才可以排除文物被调包，或是更了解自然损坏的原因。故宫是如何管理和保存文物，成为了近期的焦点。而走进故宫的文物库房，可以看到文物的保存和相关的作业空间。故宫坦言，目前的文物包装、缓冲材料的选择，还有空间规划，都还有改善空间。不够安全的作业空间，所以我们必须改善它。南部盒装、包裹、捆杂两种方式，正逐渐的在汰除，改以南部盒来取代。一箱多包、一盒多件的情况必须改变。至于蓝绿立委都提到，马政府时期的黄河兰州浮桥图的裱装花翎被裁切事件，故宫指出，陈茂密件已经完成了解密程序，查无该事件的惩处记录。事件发生之后没有进行修护的记录，将会启动档案清查及密件检讨，清查完成之后会公布结果。而监察院也有3名的监委主动申请调查，要了解故宫文物破损案的相关事宜。记者曹彦君、龚俊霖台北报道。